滕先生您好，短片中呢，我们也看到美俄完成了冷战之后最大规模的换囚。白宫国家安全顾问沙利文表示说，这是一场长期艰难的谈判结果。拜登是亲自感谢了德国、波兰、斯洛文尼亚、挪威还有土耳其这五国的领导人。这次换囚行动是怎么达成的呢？从根本上来看的话，主要是美俄之间的互动，特别是对于自己想迫切这个需要的人呢能够得以释放呢，有这样一种诉求。那么从俄罗斯方面来看的话，对于克拉西科夫，就是2019年的时候，克拉西科夫呢在这个柏林街头那么公开的枪杀了一个车臣的流亡分子，所以呢之后呢他被这个判定终身监禁。其实是俄罗斯方面呢需要把这个人救回来。那么之后我们又看到美国呢又发起了拯救这个戈尔什科维奇这个行动。那么这种这个记者营救呢也是经过了至少18个月的反反复复。所以从这个这次这个交换囚犯的这个幅度和这个力度来看的话，都是空前。不光是在冷战结束以后，其实在冷战期间呢也没什么大规模的，26个人，当然其中包括2名无辜的孩子，他们不是囚犯，他们是这个囚犯的家属，所以总共26个人那么得以这个交换。而且牵动的国家呢除了7个当事国，土耳其呢还这个参与了其中，作为一个中间的这样一个国家，那么提供了方方面面的，包括情报，包括这个会谈，包括相互之间这个沟通的这样一个平台，这样一个渠道。所以这次来说的话，能够这个实现这么大规模的囚犯的互换呢，应该说确确实实空前的。而且这个难度来说的话也并不容易，毕竟要协调各个方面，具有这个政治领导人的参与，包括德国总理舒尔茨，包括美国总统，还有这个俄罗斯的一些政治领导人。那么同时呢还有各个情治部门能不能坐下来，因为情治部门在平时来看到都是针尖对麦芒，但是在这个时候为了交换人质，交换那个囚犯呢坐到了一起，那么怎么样达成这个条件还价过程来说就非常艰苦。比方说德国要不要释放这个克拉西科夫，那么在当时来看德国是有很大争议的。那么他毕竟呢在柏林这个行凶杀人，那么他能不能这个释放，能不能交换，那不管是法律还是整个一个政府层面来说的话都有很大难度，但最后呢还是把他给这个交换出来了。这应该说呢克服了很多障碍才能够实现的一种交换。这次交换的囚犯呢是都被关押在5个国家，像您所说德国呢是被认为是做出了关键性的决定，就是释放了瓦迪姆·克拉西科夫。为什么他会如此重要呢？因为他也被认为是俄罗斯想要的一个最大的一条鱼。俄罗斯这次还换回了哪些人呢？从克拉西科夫本人来看的话，他应是这个阿富汗的老兵，回来之后呢那个跟包括普京在内的一些官员呢有过密切接触，他甚至认为呢他跟这个普京在这个射击场上有过一系列交流，他认为普京的枪法很准。那么他是在2019年到了柏林，刚才讲了枪杀了一个车臣的流亡分子，而且呢在街头上就大摇大摆骑自行车，那么先从这个后边打了一枪，然后呢又这个补了2枪在脑袋上，所以呢在当时他要逃跑的时候被这个德国人呢给他围住了，因为他已经把这个枪械都扔到河里去，把这个一些装束都扔到河里去，正在准备逃跑的时候，所以呢他应该说呢是一个职业性的这样杀手。但是呢他跟俄罗斯方面呢有密切的联系，那么包括总统普京呢也希望呢能够把他给换回来，所以呢在不断的释放的信号。那么从其他方面换回来的囚犯来看的话，有这个更多的呢是这个从事间谍活动的，比方说从这个斯洛文尼亚，比方说从这个挪威，从这个德国换回来的这些这个俄罗斯的人呢，在很大程度上都跟这个传统意义上的间谍活动有密切的联系。同时呢还有一些这个比较引人注目的一些政要，一些这个关键性的人物，对于俄罗斯来看的话能够换回来的话，确确实实我们看到普京总统也到了机场拥抱接待，甚至呢还要给这些人呢授予国家勋章。应该说普京就在当场就说了，他说感谢你们忠实于自己的誓言，忠实于自己职责，忠实于自己国家，祖国不会忘记你们的，我们要给你发了一个大勋章。所以这些来看的话是这个俄罗斯实现了自己的一个诉求，就是把想要的人呢要了回来。
看到美国媒体的报道呢，是这样说，这次换囚一共涉及了7个国家和24名囚犯。美国方面这次都换回了哪些人呢？美国方面只有3个人，第一个呢就是那个《华尔街日报》的记者叫科尔什科维奇。那么他其实是在那个2023年的时候呢，跑到了叶卡捷琳堡，也在离莫斯科以东1600多公里的那个乌拉尔山东边的这个城市，就是俄罗斯第三大城市叶卡捷琳堡这个地方呢，他去干嘛？他去采访俄罗斯军工生产，因为在当时来看的话，我们都知道俄乌冲突前线，特别是对坦克装甲车辆的需求在大幅度增加。那么俄罗斯呢，又把在冷战期间封存的一些坦克装甲车辆呢，又重新恢复起来，所以他要去过去采访。那么在这个时候呢，被那个俄罗斯以间谍罪把他抓起来，甚至还判了他16年的这个徒刑。但是之后在18个月当中呢，包括他的母亲，包括美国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等人呢，都一直在那个想着解救他。这是一个这个《华尔街日报》记者，另外还有一个就是美国前陆战队的队员。这个哥们儿呢，他其实是这个到莫斯科去参加他一个同事，他一个同事呢找了一个俄罗斯太太，那么结婚婚礼，结果呢被扣下被抓了。那么他拥有4个国家的这个国籍，包括美国、英国、加拿大，还有这个爱尔兰的国籍。你说他是一个陆战队员，一个前陆战队员，但是呢他有这么多国籍来来往往，所以呢俄罗斯就认为他也是个间谍，也把他扣住了。还有一个就是那个记者，一个女记者。那么同时这个3个人还回来了，所以这3个人来看的话，我觉得都是那个美俄双方讨价还价的筹码。特别是对俄罗斯来看的话，抓一个《华尔街日报》记者可能还不够分量，那么又抓了这个前陆战队队员，再加上另外一个这个女记者，所以这3个人来看的话，是美国换回来的这个囚犯。还看到了 CNN 的评论说，美俄的囚犯交换问题也是困扰拜登总统任期的多个外交政策困境之一。拜登上个月退选并且宣布支持副总统哈里斯竞选的时候，他也承诺了说要在剩下的任期内继续努力解决这个问题。您认为换囚的成功对于哈里斯的竞选会有什么样的帮助呢？在这个美国来说的话，自己国家的公民被外国人扣了呢，扣人质也好，扣为这个囚犯也好，确实是很大的一个外交事件。那么现在美国多人被扣在包括俄罗斯在内的一些国家呢，那么美国政府、美国总统呢，他是有一定责任的，为了显示自己的这种这个承担义务的能力。所以你看这个拜登总统还带着哈里斯一块儿到了这个安杜鲁斯空军机场去接这3个人。所以应该看呢，拜登呢对这件事呢非常非常重视，而且呢也高度的渲染自己在营救这些囚犯方面做的工作。因为整个一个运作过程来说的话，主要是由他的助手，也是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一手操作的。从过去18个月当中来来回回的，包括跟德国总理舒尔茨做工作，就是包括舒尔茨到了华盛顿之后呢，还专门讨论过这样一个议题。所以呢，拜登确确实实高度重视这样一个事件。那么现在人质回来了，他跟哈里斯带着哈里斯一块儿到机场这么露一脸的话，很显然有自己这个给自己贴金的这样一个目的，当然同样也想把这个外交成果呢移植到那个哈里斯这样一个候选人身上。所以对于美国来说的话，这个解救人质或者是解救囚犯呢，是他的外交的一个重要方面。现在成了，特别是在这个马上要进行总统这个选举，要拉开架势进行这种竞争的时候，那么把这些人质呢救回来，这应该说呢，拜登呢是会加以利用，同样的也想把这个利好呢带给哈里斯。对于这次交换人质的事件，我们关注到特朗普是猛烈的抨击，暗示美国为这次交易向俄罗斯提供了资金。您认为特朗普为什么会对换囚事件反应如此激烈呢？这个时间点确实非常这个耐人寻味。我觉得不管是普京总统还是拜登总统，甚至呢包括德国总理以及其他几个国家的领导人，为什么选择在这样一个点上，就是说在美国这个大选刚刚这个拉开这个大幕的时候，就是民主党现在已经准备推举这个哈里斯作为候选人，那么共和党已经推举特朗普作为候选人，这样一个背景下，那为什么不把这个成果
留到就是再过三个多月之后，等到大选结果出来以后，留给那个新当选的总统，这应该说是一个送礼的这种这个成果。但是呢，现在你看俄罗斯跟美国跟德国跟其他几国达成这样一个换球的这样一个安排来看的话，我觉得最主要原因呢还是这个俄罗斯政府呢急于求成，急于把这些他想要的这个在西方国家牢狱里边的这所谓囚徒呢给换回来，他不再考虑从美国大选，不再考虑到底把这个成果给拜登总统还是给接下来的，如果说特朗普能够上位的话，能够赢的话，那么给特朗普。所以特朗普现在我觉得他最大的一个这个失落的地方，就是因为这个成果应该你给我呀，如果说我当选了以后你给我多好啊，对吧，还能进一步改善美俄关系，但现在你给了拜登了，你这个不仗义，他的意思就是这样，甚至还说出来说这个美国给了俄罗斯很多钱。我觉得这完全是一种这个相互攻击，特朗普想摘这个果子但是没摘成，酸酸的味道。这次换球事件呢，普京也是亲自前往机场欢迎被交换的俄罗斯囚犯，获释的俄罗斯人还受到了红地毯的欢迎，大约有40名总统卫队仪仗队的成员参加了欢迎仪式。您认为对于普京来说，换球事件的成功达成有什么样的意义呢？第一个从个人方面来讲的话，普京呢对于包括克拉西科夫确实是他比较心仪，他想着把他要回来，那也做了很多努力，尽管没有公开的表示这样一个这个姿态，但是他你看在机场上那、这个似乎对这个换回来的俄罗斯的囚犯呢一视同仁，但是他内心里边应该说还是蛮这个有成就感的。第二个方面呢，他应该也体现出俄罗斯一贯的风格，就是对于被西方国家扣押的，不管是这个自己的工作人员，比方说特工，比方说一些外交官，那么他作为这个姿态来看的话，其实是作为国内老百姓看的，就是我作为总统，作为俄罗斯最高领导人的话，我能够保护俄罗斯侨民，俄罗斯工作人员，那么为接下来比方说在这个隐蔽战线的俄罗斯的一些工作人员，就打入这个西方内部的俄罗斯的一些工作人员的话，给他这个大气撑腰，增加他们的信心。所以他讲了感谢你们这个忠于自己的这个承诺，忠于自己职责，忠于自己的国家，这个俄罗斯不会忘记你们，而且到机场铺了红地毯亲自迎接。这应该说呢是俄罗斯普京政府一贯的这样立场，他做给国内看的，同样也做给那些正在工作在这个西方内部的俄罗斯的一些人员的看的。